场他就会懵。学金刚说这个对，其实我刚开始因为我老家山东人，我是因为说是哈尔滨长的，然后我就对哈尔滨有那个最最童年婴幼儿的记忆，带着这种记忆回来了。我一开始我就在想，我怎么能融合你们，然后我还能说东北话吗？还得是喜剧，真的挺难的。紧接着在拍的时候，因为学金啊什么的都特别好，其实我也在偷学你们的东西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都是喜剧演员，二人转喜剧，我真的融入你们真挺难的。而且就像我们中间有很多这个需要碰撞的，其实我真的还算聪明啊，就是在偷学，一看哦，他们东北演员是这样子，那我就往上贴，然后平常下去再看看，哎呀妈，说就是找一找那个喜剧的点，对，平常怎么说话，哎呀妈呀，找东北话，还得找找东北话，哎呀妈呀，干啥呀，什么什么咋整啊？因为我毕竟后来在西北这么多年，我话里面多少有一点陕西人的意思，后来我把陕西话就忘了。全部都是，哎呀妈呀，干啥呀？吃了吗？哎呀妈呀，咋的呀？然后啪啪一盘腿，我们吃那就开始，快姐，他这学精每一次吃饭，快背着啥溜肉啥段？溜肉段，哎呀妈，锅包肉，溜对锅包肉，快来呀姐，锅包肉啥啥？我说整，我们就开始这家真的还是带西北味的，这一个字儿就给你包了，对呀、啊，整对正正，我说整。我们就吃每一天中午一桌子哈，什么锅包肉。我说妈呀，这想减个肥也减不下去。说别减了，你看我也这么胖，咱俩就胖搭的挺好。我说那行吧。在那个戏我们全胖了，全胖。因为刘刘哥他特别注重伙食，对，一个是吃的好，一个是住的好，对。每天中午的时候姐在那儿。完了，刘刘哥都得上饭店给我们点吃的。我每天酸菜馅馅饼，哎呀，锅包肉。我说实话，我一点不愿意在家休息、我每天都愿意去现场吃的好。大家每一天，就东北人说没那么多事儿，来吧，事儿没有，没有，就是没有，玩着就把戏拍了。哎呀，吃喝玩乐就把戏拍了。对，一定，还期待。是啊，来吧，还得期待。来，合张影，好。接下来呢，咱们一起合张影啊，留下鸿茅药酒的温暖时刻。